大家好，这里是群星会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一说到娃娃音女星，毫无悬念，很多网友都会在第一时间想到林志玲。她独特软萌的声线深入人心，也早已成为了她个人最具特色的标志。然而事实上，娃娃音女星的开山鼻祖另有其人，她就是闽南语著名歌手林美照。喜爱闽南语歌以及歌仔戏的网友对于林美照一定不陌生。她8岁便开始出演闽南语剧与歌仔戏，14岁时加入歌剧团，之后更是成为了电视台当家花旦。当年有无数影迷为之癫狂，拜倒在她绝妙的嗓音以及身段之下。而她也没有辜负观众的厚爱，年轻时拼命的赶场演出，不间断的接戏，最高纪录曾有7日连续不睡觉，实乃名副其实的拼命三娘。不过长期高负荷的工作却极大限度地消耗了她的健康，最近几年她竟连遭5次手术，甚至还失去了她最引以为傲的嗓音。2015年她因淋雨感冒竟2度引发急性肺炎，当时因有引发败血症的风险，还住入了加护病房，情况一度非常危急。3年后，她又因出演电视剧《种菜女神》用嗓过度，加上长期鼻炎以及嗜辣胃酸逆流，新伤旧伤一并复发，导致喉咙严重受损，后进行手术治疗。自此之后，她原本极具标志性的甜美娃娃音变成了沙哑的烟酒嗓。之后她又因耳石脱落引起眩晕，就医后原已恢复健康，但因不遵从医嘱提重物，又再次导致病况复发。今年67岁的她虽然保养有方，外表冻龄，但身体却是状况百出。这些年来，为了治疗各种大大小小的疾病，她几乎跑遍了台北的医院，常常往返于各大医院中，饱受疾病折磨以及求医奔波之苦，也耗尽了心力。而到了这个地步，她的身体依旧没有停止，继续报警。其实归根结底，还是他年轻时过度消耗自己的原因。早年为了拍戏演出废寝忘食，夜以继日，才落得了如今的局面。面对自己的身体状况，他身心俱疲，无奈表示：我真的不怕死，但我不想躺着活。然而除了病痛的折磨，四处寻医的奔波之外，最让他担忧的还是怕自己会成为子女们的负担，令人动容。4月4日，据媒体报道，林美照策划了生前告别仪式，此事成为了话题。她在节目中透露，自己去年就有了进行生前告别仪式的想法。据悉，她曾因耳石脱落不得不去医院治疗，后来再慢慢康复。然而去年5月再次进手术室，从肠道内取出了多达20颗大小的肿瘤。做完肿瘤摘除手术后，又患上了白内障，如今在考虑等身体好一些了，就去做白内障手术。这接二连三的健康问题令人震惊不已。不过更让他深感无奈的是，除了声带、肠道、耳石、眼睛接连出现问题以外，此番检查又发现他的血糖、血脂、胆固醇、肌肉量等都存在问题。前不久，他与康红、向娃两位好友一起录制节目，又一次提到想要筹办生前告别仪式的想法，直言是为了不留下遗憾。老友们都表示赞同，他们打算广邀宾客，把过往的爱恨情仇分辨清楚，达成大和解。林美照生于1954年，家里兄弟姐妹一共5人，父亲肺结核去世后，母亲为了生计不得不改嫁。但继父嗜赌，数次想要卖掉他们姐妹换赌资，于是大姐带着她早早便出来赚钱养家，凭着稚嫩的歌喉在风月场里赚几个辛苦钱。唱到8岁的时候，她已经小有名气，有唱片公司找上门，愿意为她出唱片。借着这个契机，她加入了有名的王明山歌剧团做童星，学着演闽南语剧，学习唱歌仔戏。整个少女时期，她都在歌剧团中度过，同时她也在剧团遇到了戏曲世家出身的叶青。叶青长相英气，擅长反串小生。
而林美照的古装扮相又极尽柔美，两人一起合作了许多部古装歌仔戏，渐渐成为华视的当家小旦。最红的时候，他们的影迷遍布东南亚，无论去哪儿都有人蜂拥而至，强势围观。林美照和姐姐林梦美都是以歌仔戏出身，在演艺圈也有一席之地。一次节目中，姐妹俩一起聊起了过去。林梦美透露，自己在17岁时认识了前夫，和男方交往的时候，父母就相当反对，但没想到交往半年，自己就怀孕了。怀孕后，她就要结婚，但妈妈仍旧强烈反对，认为女儿太年轻了。而且当时他已经挑起了家里的经济重担，因此不许他结婚，但他还是坚持结婚。本以为婚后的日子会平安幸福，谁曾想没过多久，丈夫就变心劈腿了。林美照也在旁边爆料称，姐姐在挺着大肚子的时候，自己就陪她去抓小三儿。林梦梅在19岁的时候生下女儿，并在19岁那年年底离婚。离婚后她表示，没有孩子的监护权也没关系，最重要孩子要自己养。那段时间她也因为担心婚变曝光变得非常低调。单身妈妈的生活并不好过，为了把女儿拉扯大，她自学电子琴，去国外饭店宴会厅自弹自唱赚钱养家。这么多年来她始终没有再婚，因为上一段失败的婚姻让她产生了阴影，即使有稳定的对象也坚持不结婚。他坦言，当年因为不听妈妈的话，现在似乎遭到了报应，女儿也不听自己的话。如今的他靠着省吃俭用，默默买了5栋房子，和女儿定居在美国。女儿在美国认识了一个男生，还没带男生和妈妈见面，两人就跑去维加斯结了婚。结婚后，女儿生了一对儿女，但也好景不长。在生完第二个小孩时，就和老公离婚了。现在她就帮女儿带带孙子，做做家事。姐姐的婚姻以不幸收场，身为妹妹的林美照也没好到哪里去。由于从小缺少家庭温暖的她，在20岁便早早结婚，可工作强度并未因结婚而有所下降。23岁那年，她得了肾病，不得不休养身体。在某次7天7夜连轴转的拍戏后，她又发现自己已经无法进入深度睡眠，只能靠医生开的安眠药入睡。大强度的工作和不良的身体状况也影响了婚姻质量。丈夫希望她在赶通告之余还得承包家务活，婆婆也有些刁难，爱孙心切，连儿子都不让她抱。于是在生下一双儿女后，她也离婚成了单亲妈妈。单亲妈妈的生活压力更加大，她只能不断拍戏赶通告，赚钱养家的姿态很是坚强。2010年他还凭借《记得我们爱过》拿到第45届金钟奖电视电影女主角奖。伴随忙碌的工作，他的健康亮起了红灯，曾2次患上肺炎住进加护病房，靠安眠药才能入眠的习惯也一直持续了30多年。直到某天他忽然发现自己有了健忘症，去医院检查之后才知道安眠药已经造成了脑损伤，极有可能患上老年痴呆。为了修复脑神经，他狠砸百万，前前后后做了3次手术。可能是因为脑损伤，他开车外出时还将一名女骑手撞骨折，被判拘役30天。自2011年12月跟廖姓女骑士发生车祸，遭对方控告过失伤害后，他就承受了极大的压力，还在家中自曝开车会恐慌，并有严重忧郁症，会莫名其妙想哭，服用抗忧郁药物剂量越来越重。车祸官司还让他背负了庞大债务。由于车祸发生时因撞击让女骑手颅内出血，对方原本求偿1000多万元，经过协调后虽降到380万元，但他仍只赔出120万元，双方认知差距大，和解又破局。久病成医，数次进医院的林美照成了养生达人。她细腻白嫩的好皮肤让儿媳都羡慕不已，状态完全不像60多岁的人。据她自己爆料，不仅有小鲜肉追她，煤老板和富二代也曾对她发出邀约。近些年她还活跃在舞台上，有人觉得她声音做作，也有人觉得好听。
在那个娱乐严重匮乏的年代，他所表演的歌仔戏成为了70后必追的节目之一。有很多人每天晚上六点准时坐在电视机前等着收看他的表演。早时红遍台湾的他曾出演过《杨家将》《金雕玉芙蓉》《孟丽君》等经典作品。不过在那个电视机缺乏的年代，估计很多人都不认识他，当然也有很多人视他为女神偶像，因为他声音虽嗲，但是却很自然，而且他穿戴古装时比现在很多明星都美，属于那种有特质的纯天然美女。作为工作狂的他也算是得到了回报，赴东南亚公演的时候，他受到了当地不少粉丝的热情接引，在重重保护下还被影迷撕烂衣服，并留下属于他们的淤青痕迹。如今他的儿女都已长大成人，各自成家立业，一个比一个孝顺，做了奶奶的他也终于可以放缓脚步享受人生。前段时间他出席活动还主动秀出20年前为自己挑好的遗照，并表示，虽然不是最漂亮的，但我喜欢拍出来的神韵。看淡生死的他说，每个人都要走这条路，没什么好忌讳的，开开心心地活着才最重要。如今的林美照已经懂得了爱惜身体，为了更好地陪伴在家人身边，他开始积极锻炼身体，加强自身免疫力，希望情路坎坷的他在往后的生活中多一点幸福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祝你每一天都拥有好心情，欢迎在视频下方进行留言，同时大家还可以点点关注，更多精彩内容敬请期待哦。